那我们还是大概讲一下脸型调整的时候会处理的几个部位，主要大概是颧骨、下颚骨跟下巴。好，而你的下巴有点歪啦，左边比较低，整个斜下来，它两边是不对称的，下巴有点太往前凸，有点太长。那理论上这个大概下颚骨跟下巴重新再去切一个新的线条。那颧骨也比较宽，所谓比较宽的定义大概就是后端比头壳凸，前面比眼眶凸，所以视觉上正面看这里就鼓起来，侧面看这个就鼓起来，所以你的颧骨、下颚骨跟下巴理论上都有可以调整的空间。那手术的项目希望做的是下颚骨跟下巴，那原则上后端下颚骨大概上端可以到耳垂，那你的下巴其实这个长度可能会稍微缩短一点点，不要缩太多，两边缩窄，沿着后面延伸过去，那所以得到的效果就是正面看缩窄，下巴变正的，侧面看弧度会拉高，侧面的骨头才不会这么大。我叫 Alice， 今年20岁，目前还是学生。我手术结束到现在已经过半年差不多，手术之后我觉得就是下巴变尖一点，然后下颚骨也变得比较顺。以前就是拍照的时候会需要特别去调角度，不然的话脸型会不太好看的，但是现在就是变得比较自信，不用再特别调角度或者是修图之类的。因为手术做得蛮成功的，所以线条变得蛮自然的，他们好像没有发现什么，但是有夸说就是有变比较好看这样子。刚手术完的前3天到一个礼拜就是不太能吃固体的东西，因为要吃液体的这样子，所以说有变瘦这样子，然后之后也没有什么特别照顾，就这样子就好了。我觉得药组的人员都蛮亲切的，然后医生蛮有自信的，所以给他做手术蛮放心，所以我非常推荐药组这家诊所。那我想对那些还犹豫不决的朋友说，就是如果你想要做的话，其实没有想象中那么可怕，就是如果你有这个想法，那就来做吧。